我刚刚拍完美妆，脸上蓄势待妆一整天，我必须马上立刻卸妆，拯救我的脸。我已经卸过一遍妆了，先用卸妆水打湿的化妆棉用圆环扣住，有热热的感觉，它在帮你深层清洁。大家看一下，有这么多脏的东西在表面。像我平时清洁完敷一张面膜，用光子嫩肤模式蓝光照射基底层，按摩面膜表面酥酥麻麻的好舒服。这样女生运气一定不会差，但是眼纹一定不少。眼霜那么贵，不发挥到极致作用，还不如不用。我会配合眼部护理模式，按摩眼眶，促进吸收，超舒服，而且眼纹淡化很明显。明星同款的它还有很赞的提拉效果，打开提拉模式，红光照射加按摩，嘴角、法令纹、眼角都可以提拉。看一下对比，这半边脸是不是小了很多？好啦，网红同款的美容仪就分享到这里啦，记得坚持使用。